以后没有我的同意，你们就不许出这个房间。是不是我们做错了什么，惹主人生气了呀？以前主人最喜欢和我贴贴了，可他突然就像变了一个人一样。谁让你睡沙发的？我一直都是在这里睡觉啊。以后不许上沙发，回自己房间里待着去。再乱跑，我就把你关进笼子里。你别多想，我刚刚听到主人咳嗽，应该是他过敏的毛病又犯了。那主人一定很难受吧？不行，我得去给他送药。以后我再也不用担心过敏了。挺好的，早该把七宝和小圆子扔掉了。什么？主人要扔掉我？谁在外面？七宝，刚才你是不是听见我打电话了？放心，以后我不会再把你们关起来了，你们自由了。主人，你真的要把我们扔掉吗？谁说要把你们扔掉了？我的意思是，以后你们可以在家自由活动了。我不怕过敏，是因为我的病已经好了，不是要把你们扔掉。挺好的，早该把七宝和小圆子扔掉了。我不会扔掉他们的，既然当初决定要养他们，就一定会负责到底。毛茸茸的小猫咪会掉毛很正常，真正爱你们的人不会因为掉毛就不要你们的。主人，你回来啦，可以陪我们玩一会儿吗？去，我都快累死了，哪有力气陪你玩？别烦我。我说两只蠢猫，你们难道看不出来吗？主人根本就不爱你们呀！我劝你们还是离家出走吧。少在这胡说，你懂什么？我的主人可是很关心我们的，就比如上次我生病，主人，我肚子疼。那你多喝点热水。你管这个叫关心？如果他真的关心你，就不会让你多喝热水，而是带你去医院了。你少在这挑拨离间了。主人只是平时太忙了，但并不代表不爱我们。他每次吃东西都舍不得吃光，会特意给我和哥哥留一半。如果主人真的爱你们，就不会让你们吃剩饭，而是给你们买猫粮了。那才不是剩饭，那是主人对我们的爱。算了，我跟你们说不清楚。自欺欺人有意思吗？就算是自欺欺人，只要能留在他身边陪着他，我们就觉得值得。真是两只蠢猫，气死我了！快让大家来帮忙评评理吧。七宝小圆子，快看我偷了什么宝贝回来。你不是答应过我们再也不会偷东西了吗？原来你不仅是个小偷，还是个骗子。你们别生气，听我解释呀。小偷就是小偷，说什么自己会改都是骗人的，我们才不和小偷做朋友。没错，现在请你立刻从我们家里出去，我们才不会收留你这种坏孩子。至于这种偷来的东西，我们根本不稀罕。别扔啊，这可是我费了好大力气才偷回来的。现在主人生病了，到处都买不到药。我不能眼睁睁的看着主人难受啊。你的出发点是好的，但是心疼主人并不是你做坏事的理由。其实你们冤枉他了，我看见他是从小区的爱心药箱上拿的药，这里的药都是邻居们自发捐献的。原来是这样，对不起啊，小老鼠，我们不应该没有问清楚就赶你走。疫情无情，人有情。虽然现在药品很紧张，但街坊邻里互相帮助，让每个人都有药吃。而且制药厂的叔叔阿姨们都在加班加点的生产药物，一个药厂就可以日产8000盒。对，我相信在大家的互相帮助下，我们一定能渡过难关的。太好了，希望大家都有药吃，病情赶快好起来。奇趣萌宠，拯救不开心。呸！我宁愿饿死也不会吃这种东西。妈妈出差还没回来，家里也没有猫粮了，你先凑合一下吧。我都说了我不吃，我今天就要吃冻干。可是现在已经这么晚了。我不管，没有冻干我就不吃饭。好，我出去给你买。你快吃吧。你怎么才回来呀？我都快饿死了。你怎么把猫粮全都剩下了？你也太挑食了，主人挣钱很不容易的，这样多浪费呀！你烦不烦啊？嫌浪费你可以吃啊，好吃的东西谁都喜欢，你太自私了，从来都不会考虑我和主人的感受。我不用你管。好，我以后再也不管你了。我是不是太过分了？要不去找哥哥道个歉吧？哥哥，哥哥一定是生我气了，他肯定再也不会理我了。我回来了，小圆子，你哭什么呀？哥哥不喜欢我了。怎么会呢？七宝把自己的零花钱都拿出来了，买了你爱吃的冻干，快吃吧。哥哥，对不起。你是我妹妹，我怎么会怪你呢？虽然我是一只没有耐心的猫，但在爱你这件事的耐心上是无限的。怎么办呀？小猫咪，别躲了，跟叔叔回家吃糖。哥哥，快接电话呀！
小园子什么时候能回来呀？他最喜欢的动画片都开始了。快了吧？等他俩在游乐园玩够了，娜娜妈妈就会送他回来了。真是的，游乐园有那么好玩吗？你电话？我没心情接，你替我接吧。哎，是园子打来的。哥哥怎么还不接电话呀？小园子打来的，你还不接吗？不接，哼，臭园子出去玩的不带我，动画片开播了才想起来给我打电话。哎呀，人家同学之间都是女孩子，你去凑什么热闹嘛？没，园子，是妈妈，你到哪儿了？妈妈，有坏人跟着我。什么？咋的了？我在咱们小区里，但是不知道哪一栋楼，那个坏人正在一层一层找我。咱们小区里这可怎么找啊？妈妈，我想到办法了，我拿荧光棒挥，你看我在哪儿？妈妈，快看呀！哈哈，小猫咪，我找到你了！敢欺负我妹妹，找死！哥哥，小园子，小园子！哎呀妈呀，我这刚剪的指甲，挠人老费劲了。园子，你没事吧？我没事儿，妈妈，哥哥救了我。哎，没事就好，吓死妈妈了。这个荧光棒是给哥哥准备的礼物，本来想给哥哥一个惊喜的。已经够惊喜了，而且还很刺激。谢谢园子。我打死你！主人别打了，我错了。你大半夜在房间吵什么吵？还让不让人睡觉了？我明天早上还得上班呢。主人，你听我解释。解释什么解释？你给我老实点，不然我就把你赶出去。七宝，是不是你干的？是我放的。你不把垃圾扔出去就算了，还把垃圾藏起来，赶紧把这玩意儿给我扔出去。主人，不能扔啊！你要是不扔，我就把你和这袋垃圾一起扔出去。这些钱哪来的？说，你是不是偷钱了？主人，我没有。还不承认？行，从现在开始你没有饭吃，什么时候承认了，什么时候再吃。主人，你冤枉哥哥啦！不好，主人最害怕老鼠了，我得想办法抓住它。七宝大晚上不睡觉，是因为在房间里发现了一只老鼠，担心你会害怕，所以会抓老鼠。你嫌弃的那些垃圾，是七宝在小区里捡了一整天的塑料瓶，想要卖废品。七宝，你卖这么多废品干什么？主人给的零花钱不够吗？够啊！我卖废品是因为主人快要过生日了，所以我想攒钱给主人买一个生日礼物。七宝，你是不是偷钱了？那些钱是七宝为了要给你买礼物，捡瓶子卖的，攒了好久呢。对不起啊，我不应该冤枉你，你可以原谅我吗？我发现了哥哥的秘密，他是一只吸血鬼。既然被你发现了，那我就只能吸干你的血了。不要啊！都是我害了哥哥，如果没有我，他就不会变成这样了。3天前，一只大蝙蝠闯进了家门，哥哥为了保护我，被蝙蝠咬伤，变成了吸血鬼。不能继续这样下去了，我一定要帮哥哥恢复理智。女巫大人，求求你救救七宝吧！这瓶药水能解蝙蝠的毒，只要给七宝喝下，它就能恢复正常。现在七宝攻击性很强，我得想个办法骗他把药水喝下。有啦，好香啊，是血的味道。奇怪，我这是怎么了？太好了，哥哥恢复正常了，这个解毒水果然有用。小园子，你怎么伤成这样了？是我自己割伤的。我知道吸血鬼最喜欢喝新鲜的血，所以就只能把解毒水掺在血里骗你喝下去。那你一定很疼吧？没关系，我是自愿的。以前都是哥哥保护我，这次换我来保护哥哥。小猫咪，我这有好吃的，快来吃一点吧。奇怪，我怎么有点头晕啊？哎，我怎么被关起来了？快放我出去！我是有主人的小猫咪，我要回家。别挣扎了，你永远都回不去了。谁让你没有戒心，吃了我的东西呢？明天我就把你送到猫车上去。猫车是什么？就是小猫咪坐的车呀。我们这些偷猫贼才不管你是流浪猫还是家猫，通通都会装在猫车上送去猫咪屠宰场，把你们的皮扒下来做成衣服，身上的肉还可以卖给黑作坊，做成肉干和香肠。你不会得逞的，我的主人一定会来救我的。别白日做梦了，你就老老实实待在这儿等死吧。别伤害我的猫！你是怎么找到这的？小园子的项圈上有定位器，现在我已经报警了。你做了这么多伤天害理的事情，一定会受到惩罚的。这下完了。
小园子别怕，我会保护好你的。我很幸运能等到主人来救我，可是世界上还有很多猫车，车上的小猫咪们却不一定能等到主人来救它们。别担心，动物保护协会的叔叔和姨姨们一直在拦截猫车，默默地保护那些被偷猫贼绑架的小猫咪，他们会没事的。找不到。你是谁？在我家找什么？我的皮不见了，你看到我的皮了吗？啊，你是鬼？没错，帮我找找我的皮好不好？没有皮，好冷啊！这里没有你的皮，你还是去别的地方找吧，不要吓到我的主人。你撒谎，我的皮就在这里，你不帮忙，我就自己找。原来是你偷走了我的皮，你是不是误会了？这里真的没有你的皮。别狡辩了，我的皮就穿在他身上。什么？我是一只流浪猫，1个月前被坏人抓住，他杀掉了很多像我一样的流浪猫，扒了我们的皮做成了衣服。可你们人类明明已经有那么多衣服穿了，为什么偏偏要扒了我们的皮？沾着我们血的毛皮真的那么暖和吗？对不起，我真的不知道，我现在就把皮还给你，以后我再也不会买皮草了。谢谢你把皮还给了我，我希望大家明白，每一件皮草都是一条命，没有买卖就没有杀害。这是什么东西？为什么它一响，我的身体就不受控制了？别怕，妈妈不会害你的，它叫傀儡铃铛，摇响后你就能被我控制，当个乖孩子。本来我也不想这样，但你实在太差劲了，才考了这么点分，你怎么就这么笨呢？吵什么吵？你就不能安静点吗？别出声！哎，你怎么只吃肉不吃菜呀？不许挑食！以后我要你每次都考满分。妈妈，我考了满分。你得做个安静的孩子，别挑食，什么东西都得吃，这才对嘛。我以为有了傀儡铃铛，七宝就能成为乖孩子，却没想到。七宝，你考试为什么要作弊？因为妈妈让我考100分，我不会写，只能作弊。七宝，你怎么吃垃圾呀？是妈妈说不能挑食，什么都得吃。七宝，我在跟你说话呢，你哑巴了？我不要你现在这副样子，你快变回去，听到没有？给我变回去！怎么不灵了？对了，说明书。傀儡铃铛可以让人完全服从命令，达成父母的一切要求。命令一旦下达，不能撤回。完了，七宝永远都变不回去了，都是我的错，我后悔了。以后我永远都是你心中那个考满分、安静、不挑食的孩子。为什么你却不开心了呢？妖怪跟了你这么多天，总算被我找到机会了。救命啊！妖怪要吃人了！给我站住！除妖师大人，快开门啊！怎么啦？我被一只猫妖缠上了，求你救救我吧！快进来，我会好好保护你的。听说最近好多小猫咪都消失了，肯定是那个坏猫妖把它们抓走吃掉了。那些小猫咪没有消失，它们都在我这里。难道它们都被你保护起来了？不，它们都被我杀掉，炼成丹了。什么？我早就想对你动手了，可惜那只猫妖一直在你身边保护你，我没有机会下手。没想到你这个蠢货竟然自己送上门来了。原来那只猫妖不是跟踪我，它是在保护我，它才是善良的，你是坏人。可惜你知道的太晚了，乖乖变成我的丹药吧。住手！别怕，这个坏人已经被我打倒了，不会再有危险了。对不起，之前误会你了，我还以为妖怪都是坏的，所以看到你才会跑掉。没关系，我都已经习惯了，只要你没事就好。妈妈，我们心疼你呀！你看看你吃的是什么？哥哥，你发现了没？妈妈最近瘦了好多。是啊，昨天还差点昏倒，到底怎么回事？你失业了这么久，吃饭都困难了，赶紧把他们罐头停了吧。不行，七宝和园子正在长身体，我宁可自己苦点累点，也要保证他们的营养能跟上。原来妈妈每天就吃这些，怪不得要晕倒。我们为她做点什么吧。妈妈，你看这是什么？我平时是怎么教育你们的？咱家虽然穷，但是不可以偷东西。你们是要气死我吗？不是的，妈妈，我和园子把家里的旧手机全找出来了，拿到网上卖了，给你买的新手机。妈妈，我们心疼你呀！你看看你吃的是什么？天天馒头、大葱，能有什么营养？失业了也不告诉我
妈，手机破了也舍不得换，换成我们可以不吃呀。妈妈是大人，没事的。妈妈，我们吃过了，牛奶有营养，这是我们用捡瓶子卖的钱买来给你补身体的，不是偷来的。对不起，妈妈错怪你们了。妈妈，你一定要照顾好自己，你要是病倒了，我们怎么办啊？放心吧，妈妈又找到了一份工作，我们不用吃苦了。真的吗？太好了！太好了！走开！这些小鱼干都是主人给我买的，没有你的份儿。吵什么吵？怎么了？主人，刚才我想吃小鱼干，哥哥不给我吃，还推我。不给你就别吃了呗。那些小鱼干本来就是给七宝买的，你吃猫粮就行了。明明我也是你的孩子，为什么你总是那么偏心呢？小圆子太瘦了，还是我们七宝白白胖胖的更可爱一点。起来，谁让你睡在这里的？以后你只能睡在这个小垫子上，记住了吗？既然哥哥和主人都不喜欢我，那我还是离开这里吧。你明知道妹妹肠胃不好，不能吃小鱼干，你为什么还把小鱼干放在外面？我不小心忘了嘛，大不了我以后也不吃小鱼干了。你一定要好好监督妹妹，绝对不能让她乱吃东西。原来主人和哥哥不让我吃小鱼干都是为了我好，这么说之前是我误会他们了。主人虽然嫌弃我瘦小，但却一直在努力把我养胖。哥哥让我睡在垫子上，也是因为怕我着凉。小圆子，你背着包袱干嘛？主人对不起，之前我误会了你和哥哥，以为你们都讨厌我，就想离家出走。我们没有讨厌你。我知道你们不让我吃小鱼干是为了我好，以后我一定乖乖听话，再也不偷吃小鱼干了。开饭了。离我远点，你这个杀人凶手，就是你杀了七宝。对，七宝是我杀的。承认了就好，你为什么要杀掉他？我还以为你是个好人呢。以前的你会经常陪我们玩。看看这是什么？哇，我最喜欢的鸡胸肉，快吃吧。以前的你还会时不时给我们制造小惊喜。好疼啊，我坚持不住了。别害怕，明天我带你去打一针就不疼了。但是从七宝生病以后，你就变了。我们真的尽力了，再继续治疗下去只会延长他的痛苦，不如尽快安排安乐死，让他死的时候别那么痛苦。那我明天带七宝过去做安乐死。主人，今天打完针就不会疼了吗？对，打完针就不疼了。七宝那么相信你，你却带他去做安乐死，你亲手杀掉了自己的家人。对，我骗了七宝，可是我不带他去做安乐死还能怎么办？就眼睁睁看着他痛苦吗？七宝死了，你就不会自责，不会难过吗？只要七宝不那么痛苦，我难过一点没关系的。你租的这个房子都很久没人住了，听说里面有不干净的东西。你们怎么进来的？我劝你赶紧从这里出去。可这里是我家呀！再不走，我们可就不客气了。好，我出去。这房子空了这么久，怎么会有猫呢？我好饿呀，家里能吃的东西都吃完了，主人到底什么时候能回来呀？他不会在外面遇到危险了吧？不会的，主人怎么了？没什么，主人一定会回来的。你在家乖乖等我，我去给咱们找吃的。不行，那个女人还没有离开，等到晚上咱们再去找吃的。小圆子，你看我找到吃的了。先别吃，万一那个女的想把咱们赶出去，在饭里下毒怎么办？那咱们也得吃东西呀。再坚持一下，等主人回来，我们就不用饿肚子了。他可能永远都不会回来了，他应该是真的不要我们了。我要回老家了，以后不回来了。那你不带我们一起吗？害你们多麻烦呢，你们以后还是自生自灭吧。主人，你别过来！别害怕，我不会伤害你们的。你们应该饿了吧？快吃点东西。我怎么知道你有没有在猫粮里面下毒？现在可以放心吃了吗？我知道，现在这里已经不是我们的家了，可我们还是想在这里等一等，万一他会回来呢？你能不能不要赶我们走？你们可以留在这里呀，你们好好吃饭，万一他回来了，你们可以跟他走。如果他不回来，你们也可以把我当成你们的家人呢。
明明才考了19分，却改成100分，还改得这么明显。妈妈，不是我改的，不是你改的？难道还能是老师改的？你给我回去抄100遍，等我准备好皮鞭，看我怎么收拾你。你每次都只会先入为主，说自己的大道理，从来没有理解过我，还不听我的解释，我讨厌这样的你。你给我站住！喂，王老师，七宝这次期末考试怎么考了这么低的分呢？哦，是这样的，七宝这次是为了帮助子轩同学。子轩的家长说，子轩期末不拿第1回来，就不给他上学了。七宝就组织全班同学都拿第1分，让子轩拿了第1。我觉得孩子的品德值100分，所以就给他改了分数。怎么会这样？这下妈妈满意了吗？猫神大人，求求你救救我哥哥吧！想让我帮你，可是要付出代价的哦。只要你能让哥哥活下来，我什么都答应你。如果我想要你的命呢？什么？一命换一命，很公平。想让你哥哥活下来，那你就得死。以前都是哥哥保护我。啊，有蛇！小圆子别怕，我来保护你。哥哥是为了救我才受这么严重的伤，一切都是我的错。你考虑好了吗？要是不愿意的话，我可就走了哦。别走，我答应你。不行，哥哥，你醒了，别担心，不管付出什么代价，我都会把你救回来的。我不要用你的命换我的命，我是哥哥，保护妹妹是应该的，这个交易我们不做。你确定吗？确定，如果我们俩只能活一个，那我希望是妹妹活下来。恭喜你们通过了我的考验。考验？没错，只有真正善良、为爱不求回报的猫，才能获得本猫神的祝福，获得9条命。你们2个谁都不用死，因为爱足以战胜一切。这是老鼠药，吃了会死的。我知道，可是我真的不想活着了。我只是一个什么都做不好的废物，没有活下去的必要了。我怎么会有你这么笨的孩子？才考这么点分，你长没长脑子？原来我是一个很笨的孩子。主人，你可以带我出去玩吗？你怎么成天就想着出去玩啊？你看看谁家孩子像你似的，什么都做不好。原来我是一个什么都做不好的孩子。小圆子，你渴了吧？快喝点水。啊，好烫啊，疼死了。你是怎么照顾妹妹的？连这点小事都做不好，真没用。原来我是一个没用的孩子。妈妈说的都是气话，妈妈从来没有夸过我，在妈妈眼里，我就是一个一无是处的废物。我活着只会让妈妈生气。七宝别难过，其实你已经很棒了。别出门，外面有魔鬼！怎么可能呢？我说的都是真的，是我亲眼看见的。你原来不是最爱出去玩吗？要不我带你一起去？我不去，你也不许去。你能不能不要总是吓唬我？让开！七宝，你到底怎么了？神经兮兮的。我神经？我这可都是为了小圆子好。七宝，你是不是电视看多了？这个世界上怎么会有魔鬼呢？都是电视剧里虚构的。我看见的魔鬼没有青面獠牙，他们和普通人长得一模一样。魔鬼出现的时候，手里捧着精致的食物，我的那些流浪猫朋友们甚至把它错当成了天使。他冤枉我的朋友们捕杀鸟类和松鼠，他在校园里大肆投毒，可我的朋友们吃的都是学生送给他们的猫粮啊！那些流浪猫到死都不知道，他们眼里的天使就是取走他们性命的凶手，那可是11条生命啊！七宝别害怕，有妈妈在，没人会伤害你和小圆子的。没错，我和小圆子有妈妈，可外面那些无辜的流浪猫，又有谁来保护他们呢？他们有天使在保护啊，给他们吃饭看病的学生是天使，抓住投毒者的警察叔叔是天使，大家也在爱着他们呀。主人，你真的舍得扔掉我吗？有什么舍不得的？反正你是我领养来的，1分钱都没花，扔就扔了呗。主人，如果时间可以重来，我希望再也不要被你领养。主人，谢谢你，以后我也有家啦。
还以为占便宜领养了一只纯种猫呢，怎么是个杂毛猫啊？什么是杂毛猫呀？杂毛猫就是不值钱的东西。吃啊，愣着干嘛？主人，我想吃猫粮。就你还吃猫粮？那猫粮比你都值钱。就这个爱吃不吃，不吃就饿着。主人，你可以带我去医院吗？我头好疼。你知道去医院得花多少钱吗？你有那么金贵吗？矫情，过2天自己就好了。果然，纯种猫就是纯种猫，长得多漂亮啊！你再看看你，你既然不喜欢我，为什么还要带我回家？不想带你可以走啊！我现在就把你扔出去，反正你是领养的，我1分钱都没花，扔了也没什么好可惜的。领养代替购买，不代表我们的生命就不值钱。还以为占便宜领养了一只纯种猫呢，怎么是个杂毛猫啊？没关系，你不喜欢我，我走就好了。你以后会遇见更好的猫。主人，不好了，七宝变成哑巴了。七宝，你怎么了？是不是吃坏东西了？别怕，我现在就给医生打电话。七宝没有吃坏东西，声带也没有受伤。那他怎么突然就不会说话了？明明昨天还好好的。可能他只是不想说话吧。七宝，你是不是没事找事儿？还敢故意装哑巴？我看你就是欠揍了。主人，你别打七宝，他不想说话是有原因的。什么原因？因为七宝就算说话，你也不会尊重他的观点。他只是明白了，有些话说了也没用。才考了80多分，还有脸回来？你到底有没有努力学习？我真的努力了。老师说这次的题目有点难，我们班好多同学都没有及格呢。我看你就是不努力，还找借口。我说的都是真的。我才不信呢。愣着干嘛？吃啊！主人，我海鲜过敏，吃了会肚子疼的。什么海鲜过敏？我怎么不知道？我看你就是矫情挑食，不吃就饿着。七宝，周末咱们出去放松一下，你想去哪玩？我想去游乐场。游乐场有什么意思？咱们去看电影吧，电影票我都买好了。可是我不想去。你事儿怎么那么多？不想去你就在家里待着。七宝不想说话，是因为不管说什么都会得到你的否定。他向你解释考不好的原因，你不相信。他说自己海鲜过敏，你认为他挑食。你问他去哪里玩，他说出自己的想法，你却根本不在意。就这么点事儿，至于吗？当然至于呀，小孩子也是人，小孩子的想法也需要被尊重。七宝，对不起。放开我，我不会继续留在你身边了，你听不懂吗？别闹了，这个月给你涨零花钱行了吧？是不是在你的眼里只有钱？钱不是可以解决所有问题的。嫌少是吧？我再给你200。你怎么还不明白？我们要的不是钱，是陪伴呀。妈妈可以陪陪我吗？我在忙呢，别捣乱。就一小会儿嘛。等我忙完了吧。妈妈，你们自己玩吧，我累了。可是你刚才答应过我呀。晚上不用等我，我在外面吃饭。可以不去吗？跟客户约好了，别闹了，乖。可是今天是我的生日啊！你以为我就不想好好陪你们吗？可我也有自己的事情要做呀。可我们只有你呀，你的一时兴起就是我们的一辈子啊！我养你们绝对不是一时兴起，我努力工作就是为了给你们更好的生活呀。有你陪伴的日子才是我们最好的生活。如果我改，不再那么忙，你们可不可以不要离开我？猫咪一生只认一个主人，我们从没想过真的离开你。家里就这1碗猫粮了，让七宝吃，没有你的份儿。可是主人，我也好饿呀。要不这样吧，我少吃一点，分给你一半。分什么？不许分，他饿一顿没关系。七宝，你放心吃。好饿呀，只能抓老鼠吃了。家里怎么还有一只死老鼠啊？赶紧扔出去，脏死了。主人不能扔，我没有猫粮，只能抓老鼠当晚饭了。不许吃，你饿一顿又不会死，赶紧把它扔掉。你为什么总是虐待我？不给我猫粮吃就算了，连我自己抓的老鼠也不能吃吗？主人，你买了什么好吃的呀？我给你们买了猫粮，快把小园子叫过来一起尝尝。小园子很伤心，一整天都没有出门，你快去看看吧。小园子，看我买了好吃的。反正你也没打算给我吃，每次有好吃的，你只想着饥饱，而我吃自己抓来的老鼠都不行。你那几天不是肠胃不好吗？所以我想着先饿一饿，省得你吃完东西难受。你看，这可是我特意给你买的。我还以为你不喜欢我，所以故意虐待我呢。怎么会不喜欢你呢？你和七宝都是我的宝贝。我叫小园子。
是一只被拔掉了爪子的猫。小圆子，不许挠家具。对不起，我只是想磨磨爪子，指甲太长了会扎到肉垫的。唉，总是剪指甲太麻烦了，得想个办法。主人，你要带我去哪儿啊？去医院。我又没有生病，去医院干嘛呀？别怕，只是去做个去爪手术。啊，好痛啊！太好了，以后再也不用担心挠坏家具了。主人，你不是说爱我吗？为什么要拔掉我的爪子呢？当然爱你呀，给你做手术可是花了我很多钱呢。你看，没有爪子的小猫咪多省心呀，再也不会乱抓东西了。原来爱是建立在身体残疾的基础上啊！那些无良商家大肆宣传的去爪术，本质上就是截肢，就是切断猫咪的手指。所谓一劳永逸的去爪术，是伴随一生的并发症和肌无力。可是想解决这个问题，猫抓板和指甲刀就够了呀。别碰我！我又不会伤害你，连摸摸都不行吗？不行，我不喜欢被人摸。哥哥，你怎么不吃饭呀？来一起吃吧。等你吃完了我再吃吧，我不想离你那么近。七宝是不是讨厌我呀？这是我的玩具，谁让你随便碰我的东西了？对不起，我……走开，别碰我的东西！不碰就不碰，妈妈给你买新玩具。走，咱们不跟七宝一起玩。哼，不让摸就算了，还那么自私，根本就喂不熟。养它还不如去养外面的流浪猫。其实不是七宝的错，是我没有经过同意就碰了七宝的玩具，所以我应该去道歉。唉，七宝要是有你一半懂事就好了。你怎么进来了？这是我的房间，快出去！哥哥，你是不是讨厌我和主人呀？我没有讨厌你们。那你为什么不让主人碰你，还总是让我离你远一点？我最近掉毛特别厉害，一定是得了皮肤病。如果不跟你们保持距离的话，把你们传染了怎么办？七宝，你太可爱了，你不知道吗？我们小猫咪每到夏天都会掉毛的，不是皮肤病。可是我怕你们会嫌弃我嘛。放心吧，我和主人永远不会嫌弃你的。